我玩玩具怎么了？我每天累死累活，就为了赚那么一点点钱，就为了能够在这个城市活下去。你不知道现在人有多卷，卷得让人一刻不敢放松。我还不能玩个玩具杯放松放松吗？早上7点就出门挤地铁，晚上10点才回到家。同事们下班不是聚餐就是泡吧。我呢，为了省钱，我天天吃沙县兰州拉面。以前我都穿正版，这双莆田鞋我都穿了2年了。我现在每天都穿工服上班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有多爱公司。我是为啥？就因为我想省点钱。这个时代太焦虑了，生活的高压把我压得喘不过气。我玩个玩具怎么了？我自己亲手操劳了20多年，就不能享受享受吗？我来到这个人间，就是为了一场经历。有些事情可以将就，但男人的事情怎么将就？我想日子好过一点，我想开心就开心，我想爽一点就爽一点。